朋友，这是不给大风留一点余地啊！自从气象台发布大风橙色预警后，大家都各自开启了防护模式。除了常见的加固门窗、储存粮食之外，还有更加强悍的防护方式。有网友直接用多辆挖掘机抱住了房屋的。有为了防止外面的车辆受损，于是放了400斤水在车里的。我怕车刮跑，放了400斤的水放车里。就连电动车和自行车都已经被提前放倒，两边的树也已经被提前拔了。大树活了这么多年，头一次见因为怕我死，所以提前让我死的。不仅小区的升降杆被掏空，路上的红绿灯也已经被卸了下来，绑在电线杆上了。